Sherman 其实是一个很慷慨的一个老板，他很愿意给这些我们的所有的员工尝试每个岗位。我觉得一个老板最重要的东西就是清楚自己要的是什么东西，他的性格方面的东西主要是比较属于年轻一代的人需要的一个老板的性格，因为他是不怕分钱的一个老板。在这里看到不同的 culture， 就比起其他公司，就这里虽然是一个节奏很快的公司，可是同时也可以成长到很快，就这里老板会给予很多的机会，然后收获也很大。给予我们这种年轻人来讲，就是刚刚步入社会的年轻人来讲，其实已经给我来讲是一个很足够很足够一个机会去表现自己，去接受新的东西。嗨，大家好，我是 Shannon， 我是人才的发起人，也是同时 Vimico and Big Bug 的 co-founder and founder。对我来讲，现在2020年这个年代啊，不应该再有老板这个字，它应该是领导，也不应该再有员工这个字，它应该是伙伴。你一定要有如何去看待你现在的企业，当自己的事业来做，以一个合伙人的心态去看待你现在的事业。在我老板的思维里面，他想让员工在他创建的公司里面可以在内部创业，就是说我们赚到钱，他跟我们共赢。这供应模式就是为什么我觉得它可以带我走到更远，一个因为这个也是未来的趋势。从我老板身上可以接触到不同的圈子，就很像老板 level 的圈子，这样可以让我提升自己的社交圈子还有个人价值。如果一个人要成功，他是必须要有双赢模式的，就是说老板要赚钱，员工也是一起要赚钱。当然一个人走是有限的，整个团队走才能走得更远。思想年纪好像到同一个水平的时候，其实很容易去达到产生共鸣啊，更有动力，更会去为他做一些事情这样子。然后他也有办法在同一种某一种程度上去激励到我们，而不是讲只是给我们一个空方向，而是让我们清清楚楚的知道我们应该要做什么东西，什么东西可以帮助到我们自己成长。他给了你机会，看你自己要不要去拿吧。所以我觉得这个是我觉得老板是一个是我的伯乐这样子。今天很多人需要看见才相信，可是成功的人往往是相信而看见。记住一句话咯，我们今天讲先完成后完美了，不断的完成，不断的完美，尽快的完成也尽快的完美，加油。